现在场上的3位，莫愁、金志文、吉克隽逸，他们当中有一个在刚刚统计结果已经显示，他是到目前为止现场的来自全国各地的观众朋友们通过手机互动通道支持率相对较低的一位，所以他将要告别梦想舞台，失去竞争年度好声音的资格。这个的学员，请原谅，没有那么顺畅，每个人都替他们可惜。这个学员的名字是金志文。金志文。 请允许我要求各位，用掌声化作祝福，用尖叫化作叹息，转换一下情绪，为他送别好吗？他值得我们用掌声和鼓励为他送别，再大声一点。志文。 请再一次举起你手中的荧光棒，送别金志文。请再次让他看到这一颗一颗挥动着的支持的心。谢谢金志文。总要有人离开嘛。